有葱干净吗？章鱼嘴啊，不是香鱼嘴，是香肠嘴。哎，一手有葱干净吗？我检查一下。哇，你这里有抓哦，有，可你的手都还油油的耶。一来，那个是什么？来，再洗一遍。因为你刚刚手还是油油的，还有香皂的味道，哦，我们再来洗一遍吧，这次用我的。今天其实，今天其实，前头因为。最后飞行，哎，恁无啉可乐啊？先喝我的茶。数星星，几次你要食食？那我的话也可以再用气炸锅加热。对，这么多三个人吃，哇，真的太好吃了！东乡心，咦，你看，你刚刚抓我的手，这里都说是油油的，有看到吗？都是亮晶晶的，油油的。所以这个油油，如果摸到那个桌椅子上，椅子也会变得脏脏的，知道吗？啊，知道了，好。